大家好，我是南哥。南哥最近买了一个新的玩具这个已经很多人在用了，这个叫做直播机的那个什么可以什么现场直播啦、唱歌啦，把声音扩大到音乐上面去还可以点歌、唱歌之类的。还有一个跟那个什么 FB 可以直播，我觉得蛮好玩的，跟大家介绍一下来看一下大家看一下这个是这一台这台直播机其实价格也很便宜功能还不错，你看有一条主机来再一个麦克风，我现在把麦克风关掉，我把它打开的话呢。等一下，我要开这个音响那个配合一台音响拉把才行。你看有没有？有是那如果你要直播的话，再弄一台，我先把你关掉，弄一台来做上网 FB 这样子就可以上网甚至于你看再用另外一台的话，还可以播放个歌曲那南哥现在现场来稍微操作一下给大家看一下例如说我要跟大家FB 上网聊天的话假设他已经在线上了那我先再另外介绍一个东西，就是这个30-40年的那个手提音响，这个叫以前的那个卡式的录音机可以播放卡带，这个这个就是卡带这个有没有卡带的？没看过吧？年轻人没看过那还可以听收音机的那我现在把它切到，我利用它的喇叭这个其实都快坏掉了，但是我利用它的喇叭有没有它喇叭这个以前日本做的东西就是好，以前就有这个输出了，你看。AUX 看它以前有这个 AUX 输出，那我就把它做一条线接到我的直播机等一下这边就会有扩音的感觉，一般是把声音播到那个 FB 上面去了。那我们现在让有的是用耳麦听我们现在让自己现场有临场感，我把它接在一个这个音响上面那你看一下这个。我现在把喇叭打开麦克风打开，你看，它已经有声音了。来，大家好，我是南哥，听到没有？这边就有声音了大家好，我是南哥那这样就可以聊天了来，那我先把还可以把它关掉，这样讲就不会有两个声音那现在你看，来，我来播放歌曲给大家听一下，你看来，现在我听这首歌，我开始 K 歌我们去找一个来用，你看，这边还可以调整大小声，你看，如果你的音响够力的话，你还可以把它推大一点，对吧？有没有？这样就可以，这个感觉上好像播到 FB 上面去，让大家听这样子。这个是因为这个是点歌用的，所以你会只听到音乐而已你也可以拿起来唱来，南哥表演一下这样子。来，我把麦克风打开有没有？这样就可以讲，但是太大声我再调整一下。有一点回扣我们再动小声一点echo 回收的声音我们试着再把麦克风打开看看你看这样就可以唱歌了你看不管到位去完全照你的指示，有没有这样就可以这个唱得好的话，还有其他功能，例如说如果唱得很好，对不对等一下间奏的
地方哈，你还可以按个掌声，有没有听到？掌声，好，那个如果还不错的话什么笑声啊，有没有？你看飞吻，关注，欢迎光临本直播室欢迎光临，请继续关注，很好玩吧？还可以开场开场就例如说，那个看，这嘛是歌戏的对了，那它有很多模式，例如说用 KTV 模式的话，唱起来的感觉就像 KTV， 我可以试试给你看。麦克风那个 KTV 模式的话，会有那种广播的感觉。那如果主持模式就不一样，来，喂，麦克风测试那感觉就不一样。唱歌起来就不一样了如果专业也不一样就比较不会有 echo 很多功能还不错吧？还可以原声。喂，麦克风测试有没有？这样就不会有 echo 来个 echo 的来。纯听喂1、2、3 echo 有没有？还不错吧？所以如果再搭配这个FB 使用上去的话，你就可以在FB 上面做直播了，非常的有趣这个有兴趣的也可以去买一台来测试看看例如我们现在把它暂停，现在就暂停了，有没有那你要唱歌在这里就可以用唱歌的，来推出你看这个还不错，你看这样感觉那。它是经过几个原理啦，就是有点像扩大器的感觉以前的扩大器，让它把它说可以调整一些什么高音、低音、伴奏录音监听就是有麦克风的功能这样子还可以话筒可以大小声，喂1、2、3、4、5、6、7、8、9、10小声那个大小声就可以自己调整重点是它可以把这个声音送到那个网络上去，就是送到 FB 上面去。例如说，我讲了一段笑话，在 FB 讲了一段笑话，没什么感觉，但是你加一个笑声下去，大家还蛮好笑的这样子懂意思吧还不错。这种东西的话，大家有兴趣可以拿来玩一下怎么样？南哥介绍这个还不错吧？这个分享给大家，这个叫做直播机的直播机。那我们可以把它实现在唱歌 KTV 的模式上面。像例如说出去露营没有很多配备的话，但是带这样子用一只手机就可以让它这个点歌。把音乐送到这个直播机上面，在直播机再有一些外接的线源，它就可以，把它送到音响拉把，让它扩音，听起来就比较大声音，甚至于你可以分享到 FB 上面去，做直播啦，让分享给大家听，给大家看。甚至于你要做像什么，也有些现在网红都在做，像直接在这边聊天，直接这样子也可以的，都可以实现，今天南哥介绍这个分享给大家，来，那有兴趣的自己去找这个很多人在卖，算几百块就有了，也很便宜，OK，记得持续关注。南哥爱玩购，拜拜。Everybody sing that shit.